人们又对上了。大家还记得红绿爹上次的假料，就是王大可波买了好多的黄金，然后还建议别人说买吊坠，黄金吊坠款式挺多的。当时就有姐妹说王总开始搞黄金了，也让我们发现肖战身上出现没见过的金子。结果今天就露馅了，那手串下面是不是一个黄金吊坠？他以前戴的手串可从来没有过吊坠啊。好啊，看来他就没想藏着掖着。看到没，黄金吊坠老公送的。有姐妹仔细研究了一下，这个吊坠好像一个小鱼呀，别说还真的挺像的。